出来要走的路。当地人作为奴隶，给他橡胶园工作。后来橡胶繁荣期过了，哎，他们就形成一个部落，就在附近了，秀了。哎，这些小孩儿，上次没发现。哇塞！哇！我怎么单独录下一个单元？Para cazar animales pequeños, monos, perezosos o también otro tipo de roedores. Ah, ya. 他说这是只是，那个，捕获那些比较小的、比较小的动物。Préstame tu dardo con tu dildo piraña. 在过去的时候呢，他们部落和部落之间用它也是抓人。说他看到对方的女人，啪一吹，他背肚子。哦。让他们吹一下。这个呢，对，这是食人鱼的这个牙齿，yeah. 它用这个来修理这个。修哦，这么一个绳儿，一模的一个绳儿，哇哦！当那个刀用，当刀用。当地的女人剪脐带也是用它。他把那个剑放在头上。Yeah. 好，等一下。一会儿看你们的水平啊，看谁吹的最厉害。是吧？嗯。老说他吹，这回看真的了。啊，他要吹是吗？啊，su espalda, dale, va dale. Su espalda. 三，吼！
Yeah, that's the way how we're gonna attract them. Shake in the water. Okay. And then you just throw it. You will feel when they're gonna give you bites. Big bites. 那不是蚯蚓。蚯蚓。这个不是。不是这个软的。不是。啊，你看。